一桶欺骗百年普洱茶曾经拍出新台币1亿元。问题是，老茶真的越陈越香，还是说年份跟故事比较香？欢迎来到茶学笔记。今天这一集我们不靠听说，也不靠拍卖行情，而是用科学研究来看普洱生茶放久之后，茶里面到底发生了什么变化。这个问题很多喝普洱的人应该都想过，因为普洱茶圈最常听到的一句话就是越陈越香，尤其是老生茶，年份一拉长，价格就可能差很多。可是，一般人喝茶又不是每个人都有能力分辨，这到底是真的陈化，还是包装故事和价格一起堆出来的感觉？对，所以今天我们先不把越陈越香当成口号，也不急着说老茶一定好或一定不好。我们一步一步看百年老茶里面到底有没有具体看得见的成分变化，生普放久之后口感会不会真的改变，最后再把这些研究结果转成一般人比较听得懂的选茶建议。那个真的有人把百年普洱拿去做科学分析吗？有的。2026年有一篇刊登在国际期刊的食品，也就是 Foods 的研究，就比较了3种样本，包括1920年的普洱生茶、1999年的普洱生茶，还有2024年的普洱熟茶。那研究方法包括代谢体学 （metabolomics） 还有微生物体学 （microbiomics）。等一下，1920年的生普，哇，那真的是百年老茶哎，比我阿嬷还要老哎。是，这非常罕见。所以这篇研究的价值，不是在于它能代表所有老茶，而是它提供了一个珍贵的科学切片。也就是说，如果把一款百年老生茶拿去分析，科学上会看到什么？那科学家看到了什么？研究团队先侦测到18407个代谢物讯号，再透过资料库比对，初步辨识出其中1825种次级代谢物，也就是 secondary metabolites。哇，那么多，1800多种哦。那什么是次级代谢物啊？简单讲，就是茶叶在生长、加工还有仓储过程中形成或转化出来的各种小分子成分。所以不是只有包装泛黄，故事很美，茶里面的成分是真的也看得出差异咯。对，这篇研究就有指出百年老茶和其他样本相比，有几类成分讯号比较突出，例如水解单宁、蔗糖，还有一些芳香衍生物。那微生物方面，研究团队也发现，百年生普和熟普的微生物状态是不一样的，熟普的细菌丰富度明显较高，而百年生普呢，则是呈现比较特殊的真菌社群分布。那如果科学上真的看得到成分差异，很多人可能会想问，那是不是就代表百年老茶一定比较好喝？其实不能这样讲。这篇研究的意思不是说百年老茶一定比较好喝，而是说百年老茶和其他茶样相比，不管成分还是微生物，确实看得出差异。换句话说，老茶不是只有包装和故事不同，经过长时间自然陈化后，茶叶本身确实也会变得不一样。但我们不能直接说它一定比较好喝。那1920年的百年生普跟1999年的生普是不是走在同一条陈化路线上？只是时间早晚而已。可以说它们都属于自然陈化生茶这条路线，但它们处于不同的阶段，而且这也不代表1999年的茶放久了就一定会变成1920的样子哦。时间很重要，但像是仓储环境、原料和制成，通通会决定它最后转化成什么样子。所以，就算科学上看得出百年老茶和其他茶样不一样，也不能直接说它一定比较好喝。对，这里要分开看。科学可以告诉我们，百年老茶的成分和微生物状态确实和其他茶样不同，但老茶的价格不一定只来自风味。有些百年老茶、号级茶，价格里面其实还包含古董价值、稀缺性、历史故事、品牌价值和拍卖市场。所以它贵不一定只是因为更好喝，可能我们是在买古董。没错，它可能有收藏价值，也可能有市场故事，但这跟每个人喝起来都觉得更好喝不是同一件事。所以科学差异不一定风味一定更好，也不一定越老就越值得一般人去追。那回到一般人买老茶，最怕的就是买到仿茶、假年份，或者是包装被做旧、故事讲得很漂亮的茶。
更麻烦的是，有些茶看起来年份很老，可是喝起来有一股闷味、霉味或者一种刺鼻的苍味。那到底什么才是好的陈化？好的陈化，第一个条件就是干净。老生茶经过时间转化，它熟成风味常见会往沉香、木质香、药香这些方向发展，但不是味道越重越老，也不是苍味越明显越有年份。比较理想的老生茶应该是苦涩能化开，然后茶汤有厚度，喝完会回甘、会生津，尾韵也能留得住。所以这不是时间一到自动升级咯？不是，时间只是条件，不是保证。好的仓储才可能让茶慢慢转化，不好的仓储只会让茶味变闷变杂，甚至把原本的小问题放大。所以关键不是放多久，而是有没有干净转化。可是我想先问一下，茶汤的厚度到底是什么？是味道比较浓吗？不完全是。茶汤的厚度不只是浓淡，而是喝起来有没有饱满感、顺不顺，还有喝完之后还有没有延续感。有些茶很浓，但很粗很刺激，这就不一定叫有厚度。有些老生茶不一定很浓烈，但茶汤是圆润的、顺的，喝完还有回甘、生津和尾韵。那生普放久之后苦涩变少，这是不是只是味道变淡，还是真的会变得比较有厚度？这个问题很重要。老生茶不是单纯不苦不涩就好喝，重点是口感结构有没有变得更协调。2025年有一篇刊登在国际期刊《食品化学 X》，也就是 Food Chemistry X 的研究，就专门看普洱生茶在仓储过程中味道和成分怎么变。他收集了18个生普样本，分成3个阶段：2年内的新茶、3到7年的转化茶，还有8年以上的老茶。那研究结果怎么说？这边研究不是只看一片老茶，而是看一批不同仓储阶段的生普。研究团队找到了509个特征代谢物，然后用感官分析去评估味道。结果发现，随着存放时间增加，鲜味、苦味、涩味下降，但酸感和醇厚感 （kokumi） 是上升的。等等，这里的醇厚感 kokumi 跟刚刚说的茶汤厚度有关吗？有关。醇厚感 kokumi 不是单一的甜味，也不是单一的香气，而是一种整体口感。放在普洱生茶里，可以理解成茶汤的厚度、饱满感和尾韵延续性。简单说，就是茶汤喝起来比较有厚度，比较顺，尾韵也比较能留住。所以很多茶友说的茶汤变厚、比较圆润，科学上可能跟这个醇厚感有关。可以这样理解。这篇研究让我们看到，生普在存放过程中，茶里面有些小分子成分会慢慢改变，那口感也可能跟着变得更饱满、更有延续感。哇，所以这不是单纯的心理作用，茶里面的成分真的有在变。对，研究团队还用电脑模拟去推测这些成分可能会影响我们对醇厚感的感受。不过这还是线索，不是最后定论。也就是说，我们可以先这样理解：好的陈化可能会让茶汤从原本的刺激、清涩，慢慢变得更醇厚、更协调。好，那可以这样说吗？老生茶不是单纯变不苦，而是口感结构也变了。对，好的陈化不是把味道变淡，而是让茶汤变得更协调。但前提还是仓储要干净，绝对不能把不干净的仓味误认成老茶的醇厚感。可是很多茶友会说，生茶新茶阶段如果太香、太甜、太好入口，可能就比较没有陈化空间。反过来，越苦越涩，好像越值得放。这样判断准吗？这样判断太简化了。从目前研究比较能确定的是，生普在仓储过程中，苦味、涩味、醇厚感和酸感都可能改变。但研究不能直接告诉我们新茶好喝就不能陈化，也不能告诉我们新茶很苦涩就一定有未来。所以不能只用新茶当下好不好喝来判断咯。对，比较实际的判断还是要看茶汤有没有基本的厚度，苦涩能不能化开，喝完有没有回甘、生津和尾韵。如果一开始只是苦涩很重，化不开，没有厚度和协调感，那不叫有转化潜力，只是现在不好喝，也不一定代表未来会变好。好，那回到最现实的问题，如果我要买老生茶，不能做代谢体分析，也不可能每饼都送实验室，那我到底要怎么判断？
最简单就是把前面的研究转成3个评印重点。第一，看干不干净。老生茶可以有沉香、木质香、药香，但不应该有明显的霉味、腐败味、闷湿味或刺鼻的潮湿异味。你喝到的应该是干净的熟成风味，而不是仓储不当留下来的杂味。所以不是有一股很重的仓味就叫老茶味。对。第二，看苦涩有没有化开。就像2025这篇研究里看到，生普在仓储过程中，苦味、涩味会下降，放到品饮上，就是苦涩可以存在，但不能一直卡在舌头、喉咙。如果喝完让人不舒服，那就不是好的转化。苦涩要能够化开。那第3个呢？第3，看茶汤有没有变得更协调，也就是喝起来有没有厚度、顺不顺，会不会回甘生津，尾韵留不留得住。如果只有年份漂亮，但喝起来粗杂卡不舒服，那就不要只因为故事好听就买单。所以卖家说的年份、仓储、老茶、百年、号级，这些都只能参考。对，年份可能被夸大，包装可能被做旧，号级茶也可能有仿茶或仿包装。最后还是要回到这杯茶本身，干不干净，舒不舒服，茶汤协不协调，价格合不合理，还有喝完身体有没有负担。所以普洱生茶真的越陈越香吗？不是越老一定越香，而是原料要有底子，制成要正确，仓储要干净稳定，普洱生茶才有机会从原本比较刺激青涩的状态，慢慢变得更有厚度、更顺，尾韵也更能留住。这样的转化才比较接近我们理想中的越陈越香。所以普洱生茶的越陈越香，不是保证，而是有条件的结果。没错，年份可以留下故事，但干净的转化才会留下好喝的味道。这集的茶学笔记就到这里，记得喝茶可以有故事，但判断老茶还是要回到科学和自己的身体感受。我们下集见。